只因在战场上对小男孩释放出了善意，27岁的他第一次体验到了死亡的滋味。幸运的是，他奇迹般的活了下来。可不幸的是，那颗射穿他大脑的子弹不仅让他患上了逆行性失忆症，还无情的摧毁了他的人生。因为不久后的第二颗子弹，就将刚拿到荣誉勋章的他变成了杀人犯。 那是在他退伍那天准备搭车回家的路上，他遇到了小女孩珍妮和他酗酒成性的母亲。听到珍妮说他们的车子抛锚了，又看到他母亲已经烂醉如泥，善良的安迪主动伸出了援手。而在他修车的过程中，安妮却对他的身份名牌产生了兴趣。他天真的希望安迪送给他。安迪微笑的答应了。在车子修好的同时，珍妮的母亲也踉跄的站了起来。她刚一抬头，见到的就是珍妮和安迪拥抱感谢的画面，这让他下意识的以为安迪在对女儿不轨。 在他咆哮着上前阻止时，安迪却没有解释，只是默默地转身离开了。走着走着，他总算遇到了一个愿意顺他的好心司机。可刚坐上不久，他们却被一辆警车拦了下来。再然后，安迪就因枪杀警察的罪名被带上了法庭。可他除了那对他帮助过的母女之外，压根就不记得后面发生的所有事情，也不知道自己为何会晕倒在犯罪现场，甚至连在他的好心司机他也没了印象。最终，还是他的失忆症救了他一命。 陪审团认为他脑部受创导致了心智失常，他侥幸逃过了死刑，但却因此被强制带进了精神病院。起初，他本以为这里的生活只是不断的服药，可命运再次给他开了一个巨大的玩笑。在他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他的嘴上就被贴上了胶布，手臂也被打上了镇静剂。再一睁眼，他又发现自己被带到了停尸间。直到院长撕下了胶布，他才知道他被当成了秘密实验的小白鼠。试验院长发明的所谓治疗暴力倾向的幽闭疗法。 在密闭黑暗且逼仄的停尸柜里，时间的流逝成为了安迪的致命毒药。无数杂乱破碎的记忆在这一瞬间喷涌而出，彻底崩溃的他再一次体验到了死亡的滋味。直到3个小时后，失去知觉的他才被护工拉了出来。而到了第二天，命运的玩笑还在继续，窒息和绝望再一次将他笼罩。然而，当他即将沉沦时，黑暗的空间里却突然透出了一丝光亮。再然后，他就发现自己莫名其妙地回到了城市，他的人生也在这一刻从恐怖中获释。 在对面的餐馆内，刚下班的女孩见到安迪的第一眼，一股陌生的熟悉感瞬间就涌上了心头。于是，在路过安迪时，女孩好心的提醒她圣诞节这里是打不到车的。她问安迪准备去哪，但这个问题安迪自己也想知道。听到她这格外无助的回答，女孩头脑一热，鬼使神差的将她带回了家。这久违的温暖让安迪逐渐缓过神来。她意识到女孩似乎和她一样形单影只，并且生活也过得不尽人意。于是，她用仅有的食材做了一盘三明治，以此来表达发自内心的感谢。 这一刻，女孩有了一瞬间的失神，两颗同样孤独的灵魂也短暂的有了依靠。可让安迪万万没想到的是，他竟在女孩家里见到了一个熟悉的身份名牌，上面还清晰的写着她的名字和出生日期。在他疑惑不解的同时，又见到了一张让他难以置信的合照，上面赫然是小女孩珍妮和她的母亲。为了印证内心的猜想，他又立马翻开了相册，见到的果然就是珍妮各个时期的照片。 仍旧无法相信这一切的安迪赶紧将女孩叫醒，并拿着照片问她上面的人是谁。女孩回答那是她和自己的母亲，只不过母亲早就去世了。安迪有些不解，女孩只好耐着性子解释道：“母亲因为抽烟酗酒引起火灾被烧死了。”听到这里，安迪也终于能够确定她就是珍妮了。震惊的同时，她也告诉珍妮自己就是当初的安迪。 可听到这句话，珍妮瞬间就翻脸了，因为她认识的安迪早在1992年的元旦就死在了精神病院。安迪只能试图说起两人相遇的细节来证明自己，可情绪激动的珍妮非但不听，还直接将他赶了出去。也就在他走出房门的一瞬间，他就发现自己再次回到了绝望的停尸柜，没有给他任何反应的时间。死亡前的记忆闪回，再次击溃了他的精神世界。似乎是过去了很长时间，安迪才被院长拉了出来。此时的他严重脱水。 身体也已经变得极度的虚弱，院长见状只好先将他送到了医务室治疗。他的主治医师罗医生这时也发现了他的异常，可他并不知道院长的秘密实验，所以当他找到院长对峙时，直接就被院长的三言两语给敷衍了过去。而罗医生也有着自己的秘密，他会在每天下班后来到闺蜜家里治疗闺蜜儿子疑似癫痫症的生理疾病，但哪怕他尝试了各种办法，也还是一筹莫展。 隔天早上，好不容易恢复了神智的安迪再也无法忍受这地狱般的生活。他偷偷地跑出了医院，然而这一幕却刚好被罗医生发现。他追着安迪来到了树林之中，一边安慰劝阻他的同时，罗医生也想知道院长究竟对他做了些什么。如果真的是非法实验的话，他可以帮忙上报阻止他们。可安迪也想知道他经历的那些究竟是梦，还是他真的穿越到了未来。毕竟那个短暂的夜晚点亮了他绝望人生中的唯一光亮。想到这里，安迪不准备逃跑了。
他要找到真相，也要印证自己是否真的会死在几天之后。于是在回到医院的第一时间，他找到了这里唯一能够说得上话的病友。可当他说出自己在停尸柜里的经历时，病友却表示这一切都是真实的，因为他也曾有过相同的经历。但在罗医生的介入之下，很快就被院长放弃。他随即也将自己找到的规律告诉了安迪。穿越的其实不仅仅只是未来，只要集中精神，甚至还能够回到过去。所以当再一次被关进了停尸柜，安迪先是强迫自己冷静下来，接着就开始去寻找他人生中丢失的真相。最终记忆的闪回成功停留在了被警察拦下的那一刻，他终于知道司机才是那个杀人真凶，他只是在警察试图反击时被他射歪的子弹击倒。凶手在喜闻乐见之下，随即也将枪上的指纹擦掉并扔在了他身前。解开过去的安迪重新回到了停尸柜，接下来他要去论证他的未来了。他强迫自己让珍妮的身影盖过他不断闪回的记忆，在一睁眼时，他果然就已经来到了珍妮工作的餐厅之内。而见到突然出现的安迪，珍妮在惊讶过后也冷静了下来。此时的他也开始相信了安迪说的话，毕竟他十几年未曾改变的面容以及两人相遇的细节都做不了假。为了查出安迪死亡的真相，珍妮带着他再次来到了精神病院。然而这里早已物是人非，新院长告诉他们，老院长在他的非法实验曝光后就被迫离开了医院，唯有罗医生依旧还在这里工作。他见到安迪的第一眼就感叹世界上竟有如此相像的两人，毕竟当时的安迪给他留下了很深的印象，就连治好他闺蜜儿子的方法也是安迪告诉他的。听到这里的安迪没时间想太多，连忙追问他当年的安迪究竟是怎么死的。罗医生回答他也不知道，但他的神情却肉眼可见的紧张了起来。离开医院后，安迪也见到了他的坟墓，看着上面的日期，他知道自己的生命只剩下最后两天了。如果他还找不到死亡的原因，那就真的只能接受命运的安排了。可为了不让珍妮担心，安迪没有表露出任何异样，尽管相处的时间不长，但他却不可自拔地爱上了这个同样孤独且善良的女孩。于是在重新回到珍妮家后，两颗孤独的灵魂就此牵绊在了一起。但这场特殊的爱情里，谁都无法拥有选择权。当安迪再次睁开眼时，就发现自己重新回到了医疗室。在见到罗医生眼里的担忧后，安迪最终还是将他穿越到未来的事情告诉了他。为了不让他误会自己真的疯了，他又说出了罗医生在治疗闺蜜儿子的事情。罗医生瞬间呆住了。这诡异的答案让他无比慌张，毕竟这件事他从没跟任何人提起过，一时之间他也不知道该如何面对了。到了晚上，安迪再一次被推进了代表着绝望的停尸柜，可他脸上却不自觉地露出了微笑。他开始不断地默念着珍妮的名字，直到下一秒他就坐在了珍妮车上。这突如其来的惊喜让珍妮猝不及防，但他也没忘了更重要的事情。他不仅调查到了罗医生治疗闺蜜儿子用的是电疗法，甚至还查到了院长的住址。仇人见面分外眼红，这一次安迪没有编造理由，而是直接告诉他自己就是当年的安迪。他质问院长自己究竟是怎么死的，可吓坏的院长却仍旧表示跟他无关。他只记得最后一次实验后，安迪准确地说出了所有曾经被他害死的病人的名字。在珍妮的追问下，院长也再次将这些名字罗列了出来。等到他离开后，安迪脑海里的记忆碎片突然开始闪回，他知道这代表的是他即将被拉出停尸柜，可他也知道这是他的最后一次实验，他仍旧没能找到他死亡的真相，也意味着他无法摆脱这悲惨的命运。于是在最后时刻，他向珍妮索要了他小时候的地址。在他心里，那个单纯可爱的小女孩才是珍妮应有的模样，他要在生命的最后去改变珍妮的命运。在见到院长的第一时间，安迪愤怒地说出了那些被他曾经害死的病人名字。院长没有回应，可他眼角的泪滴和颤抖的双手却暴露了他的惊慌。又见到罗医生后，安迪也说出了他闺蜜儿子的病灶和治疗方法。罗医生下意识地反对，毕竟电疗法从没有在孩童身上用过，可安迪却知道他一定会去尝试的，因为这正是未来的他告诉自己的。而结果也如他所料，罗医生最终还是决定冒险一试。当看到闺蜜儿子在电流的刺激下不仅眼神变得生动，甚至都能够正常说话了，震惊的他这才意识到安迪说的一切都是真的。他第一时间返回了医院，询问安迪自己能为他做些什么。安迪随即就报出了珍妮家的地址。在门被打开的一瞬间，他也再一次见到了那个熟悉又陌生的小女孩。女孩纯粹且懵懂的眼神让他百感交集。又见到珍妮母亲后，安迪将他早已写好的信件交给了他，并请求他一定要认真看完。临走时，他又突然告诉珍妮母亲，其实珍妮很喜欢小花瓣这个名字，他希望母亲能一直这么叫他。女人听后十分震惊，因为这是只有他和女儿才会知道的名字。做完这一切后，安迪的精神开始变得恍惚，他知道这是他再熟悉不过的死亡滋味。所以当车子回到医院，罗医生将他搀扶下来时，他第一次中枪的画面就猛然浮现在了眼前。记忆里的枪声响起的瞬间，他也不受控制般的摔倒在地，喷涌而出的鲜血解开了他人生的真相。他的死亡原来只是一场意外，这次意外让他之前的创伤复发了，
但在临死前，他请求罗医生将他放进停尸柜。他还有最后一件事情没能放下，这一次，安迪的脑海里除了珍妮之外再也容不下任何记忆了。当黑暗被光明所替代，他就发现自己来到了和珍妮相遇的地方。珍妮也再一次从餐厅内走了出来，但不同的是，他破旧的皮卡已然变成了漂亮的甲壳虫。安迪笑了，他知道他已经改变了未来，但不曾改变的是珍妮的善良，依旧是熟悉的开场白，依旧是同样的热心肠。安迪也依旧坐上了他的副驾。在见到他接到母亲电话后幸福的烦恼时，安迪再也没有遗憾了。而当象征着新生的阳光笼罩着这幸福的一幕时，珍妮却问出了他最在意的那句话。How much time do we have?